传使命，颁下生，万物繁茂时。夏至，夏季的第四个季节期，也是一年中白昼最长的日子。夏至是生夏的起点，预示着一年中最热的伏天，争坟墓，洞场。夏至时节，万物尽生长，南宋樊成大《习情诗》中写道：窗间梅树落地，墙下孙成出林，鲢鱼不知春去，疫情繁绝夏深。夏至后的天气时有泪有周来即去，唐刘禹锡《竹枝词》中写道：东边日出西边雨，到时无晴却有晴，雨过天晴终有时，人生处处好时节。夏天是让人快乐的季节，没有那个季节像夏天这样激情四溢，拥有无限旺盛的生命力。瓜果飘香，荷花满堂。都说秋天是丰收的季节，其实夏天又何尝不是呢？夏至一至，愿我们所有美好都降如约而至。